外呢，在美国加州呢，也是被暴风雪给袭击，平地下暴雨，而高山地区则是出现了积雪。而且呢，这北太平洋上空是有2个风暴正在形成，洛杉矶还有圣地亚哥都会受到影响。这暴风雪的天气恐怕呢是一波接着一波。而在上个星期，加州第山区呢才发布了7年来第1个暴风雪的警告，北加州多处淹水，而到了这个星期呢，却变成了是南加州出现了暴风雨。美国国家气象局呢还警告可能会有山洪爆发，而在呢这海拔6000尺以上呢都开始积雪，就怕这个风雪呢会酿成雪灾，民众到时候呢可能就没有办法开心打雪仗了。